好，各位同学，今天教大家画一只白须短霸翁啊，这个呢还是比较特别的。首先，我们拿出丝毛笔，调墨，加点水，点水。我们先从它的鸟嘴画起，点水，先用纸巾把水吸干，吸干水。这已经是我们画鸟的常规的操作。好，这个线现在不晕了，我们开始。先我们纸压住开始构图的话，我们还是采取这个右上角作画。先画出它的鸟嘴前面稍微有点弯这个地方有点弯，然后画中间那条线，中间长，两边短这是第一步画出它的鸟嘴。那么眼睛在鸟嘴大概0.5的距离0.5毫米的距离，所以在这个地方画眼睛。眼睛在这个中轴线就是这个中心线的上面在这个线和这个线的中间这个地方画眼睛。好，画完眼睛之后调浓墨，眼球画一下，就用浓墨去画。记住这个地方留一条白圈，这个地方在眼球的下，这留个白圈，这个地方，所以画的时候一定要留白。转上去，可以全部涂黑中间留个小白点中间留个小白点，对，是高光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留个小白圈。好，这一步做完之后我们把鼻子画上去，鼻孔鼻孔在这里，然后它的这个前面有一些朝外的毛画一下。好，把所有的这个旁边黑色区域的羽毛画一下，这个嘴还长一些，这样。由于这种鸟的毛比较粗，那么我们换一个小号的笔小号的笔调一个中等墨色，就不是特别的颜色，不是特别的深。把这个水吸一下，吸一下水。
然后把这个笔压扁，啊，这么宽就可以啊，这么宽，我们就可以啊用这个笔去啊撕毛，因为它的毛比较短，而且比较粗，啊这往外拨，往左上拨啊，左上去拨动它，啊这下面是往下拨。往后走，啊，就这样画啊，再调点墨啊，再取一点墨，调一下，也是把笔调成扁状的啊，这么扁啊，这么扁，看一下。然后在这个宣纸上面往后慢慢扫，啊，头顶上也是啊，这样扫，啊，现在笔上的水比较少，中间是留白的，中间是留白的，叫白须短嘛，留一些，好，那继续撕啊，用这个笔去撕。是一个弧线的啊，是个弧形的状态。好，继续，这个还往后走，好，大概这个长度。眼睛这个地方画重一点，上眼画重一些。再往上拨啊，加深啊，这个区域要加深了。把这个白的这个圈外的画暗一点啊，中间留出来，那个白圈一定要留出来，不能盖掉。刚才把这一块啊区域再加深，这样再加深。那么这个区域有一些浅色的毛，我也可以撕一下，轻丝啊，非常轻的丝，这样的。我最好换回丝毛笔啊，换回这个丝毛笔啊。调墨，然后把笔压开，记住这个压笔不要压得太宽了啊，然后把这个笔稍微往中间捏一下，哎，这么宽啊，这么宽啊，这么宽就可以了，就可以撕毛了。它这个前面的毛也比较细一些，所以用丝毛笔来撕。中间也是这个地方也是留了一块啊白色的区域，
好，后面就比较粗啊，就比较颜色深了，比较深。这一圈嘛，颜色比较深一点，中间留白，啊，这个区域也留白。好，往后走，往后，这是它的翅膀的这个区域。我们先用这个撕毛笔啊，把它撕出来。啊，这个地方也有点漏了一点点羽毛，啊，这个地方画一下。啊，中间是我们要上颜色区啊，中间是要上颜色的地方。尾巴在这里啊，尾巴在下面这个，它的尾巴不是很长啊，大概这个地方。好，先把这个画出来啊，然后我们再拿回这个小号的笔啊，刚才这个笔，把这个地方加深一点，变窄一些啊，变窄一些，调点墨啊，把笔压窄一些，啊，这个样子的，把笔锋压扁压窄，把这比较深的地方画一下。还用侧锋看，把笔侧过来画，很锋利啊，侧过来就很锋利啊，用这个锋利的一面去画羽毛。对吧？侧着画，侧着画画锋利啊，画出这羽毛的这个一丝一丝的纹路。好，这个地方我们去撕毛，这个地方的颜色比较深啊，稍微深一点点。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啊，用侧锋画一下。还有几层啊，所以我们要画出几层。用侧锋啊，把笔压扁之后侧着画。每一层这里加深加深。好，检查一下画面，这个地方也要画下来。再调点墨。也是侧锋画，侧锋。好，把这个最后把这些地方全部加深。
啊，这里也侧着啊，斜着侧啊，斜侧画下。再调点墨啊，调点浓墨，点点，调开它，把头部的这些地方也画线薄墨出来啊，侧锋画的侧锋，就是白色跟黑色衔接的地方，它不是个光滑的一个线，它是一个有毛啊挡住的感觉。侧锋，再加点墨啊，干了，看加湿一点，刚才。慢慢的去啊，用这个侧锋慢慢去往外一笔笔的画。好，那把这个线稿做好之后，我们可以去染颜色啊。那么这个颜色我们是用藤黄，然后再加看一下柠檬黄这2种颜色。我们现在准备了3款颜色：赭石、柠檬黄和藤黄3种颜色。在画之前，首先我们把这个鸟这个腹部试上水，用干净的笔，大号笔啊，干净的大号笔，把水刮下，一定要刮水，把水刮掉。把腹部需要染色的地方试上水可以试到这个里面去试到这个里面去，这样它是颜色染出来特别好看比较自然一些这个可以试进去一点，一直到下面，一直到尾巴这个地方。好，这个还过来一点。拿出干净的笔这个是中号笔，应该是中号笔干净的中号笔来准备上颜色。洗干净笔，把水刮一下留一点点水不是用力刮，是轻轻的刮一下，留一点水。好，调柠檬黄，整个笔都是柠檬黄，再点点水去点水。我们取水是点水轻轻的点一下，轻轻点一下水，然后再调。好，笔尖加一点藤黄色
从这个把这个地方染一下啊，直接呢一笔下来，看，一直画下来，我们可以画进去一点，画进去一点的，进去一点，好，一直往下画。下面我们把这个笔往下扫下去，扫到这个最下面。好，这个时候我们再加点墨啊，加点墨进来，就这个干净的笔加点墨进来，调点墨啊。这个地方画一下，加深一点这个地方。好，就这样刷啊，刷下面。这个地方不要动啊，这个地方不要动，就刷下面，沿着比较深。好，那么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吹干。好，我们把这个头部这里试点水，然后用一支小号笔啊，去调赭石色，赭石加点墨进来，加点墨，调成褐色啊，这种颜色。赭石加墨，再调点墨块，不够用，再加点墨，调成褐色。好，刮太少了，再搞一点。加点啊，好，调好赭石加墨，调个褐色，赭石加墨，调好它，也要刮扁。这个地方试上水啊，把笔压扁之后，把颜色染一下。再调点颜色，下面染一下，可以在这个旁边拉几个啊，也可以撕下毛这里，更协调一些，衔接比较协调一些。啊，这里试完水之后，把这个颜色染一下。再调点墨，加点墨进来，再染深一点。好，把左边的翅膀染一下，左边也要撕下毛，这种不要染得太不整齐了。
好，现在这个地方有一点赭石色非常浅，我们可以把颜色把笔调淡一点，也可以洗一下，洗一下，洗干净啊，洗干净它，然后调点淡的颜色，吸干水。这个地方，好，这里也湿一下水啊，也去撕一下刚才，可以加一点。那么现在这个鸟身上的颜色啊，让它差不多了，我们拿出丝毛笔。这个时候是干净的丝毛笔，拿干净的这支笔做记号的，就干啊，调点白色，好，记点白色，白色加柠檬黄。好，把笔压扁，压扁它，也不用压太开，窄一点也可以啊。我们主要是试这个腹部的啊白色的部分的毛。再来啊，再来多点白色，太少了。好，压扁。好，这个可以啊，这个挺好的。可以把上面的水吸点走，水太多了。水一般在笔的下端，啊，把水吸掉。再来压笔，炸开，啊，颜色啊，这个是比较窄的棕色。压好颜色之后啊，在这个上面画一下，画一下。这个毛也可以啊，也可以交叉一下，交叉撕一下。好，我们把这个毛给它画进去啊，这里画进去。让它在这个里面啊遮一下翅膀，这样比较自然一些。好，可以这也可以用单笔去撕毛啊，单笔就撕的比较显眼一些，因为它比较集中。啊，这个地方也要撕出去，挡住一下羽毛。
好，我们可以再加点白色。调，点点水，点水啊，这样点点水去调白色，把这个里面的羽毛的细节画一下，尾部的羽毛细节。进来，刚才是用黄色加白，现在是我们用纯白色啊，给画一下，加深羽毛的质感啊。好，在身上再来点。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上的颜色染一下，头部的颜色，墨色，点水，也要把笔刮一下，把这个地方施点水。我用小号笔去染，小号笔啊，小号笔。小号笔先调个淡墨，调淡墨，把水刮掉，也是要刮扁。好，先用淡墨染一下。好，我们这个嘴也可以啊，把它画一下。下面的颜色比上面的要深一些。好，这个是第一遍墨色，那么第二遍墨色我们就要加深一点，调点深色的墨，这么多，调一下。这个墨比较深，再来一点，刮一下水啊，再来染一下，染色的时候也像丝毛的这样去染，就像丝毛一样的去染啊，这个要记住。这个区域我们点染，去点染。好，再来点最深的墨啊，最深的，再来一点。调一下，这个墨已经很深了啊，已经很深了。主要是染这个区域啊，眼睛旁边，这个地方是最暗的啊，上面可以浅一些。好，上面可以侧染、侧锋。
这个翅膀里面也可以画一下。好，我们把它吹干啊，吹干。拿出小号的丝毛笔，调点浓墨，吸一下水啊，吸一下水。我们调好了墨啊，一定要注意，如果是刻画细节，就把这个笔上面的水吸干啊，这样画的比较好一些。上面这边吧，还往上拨一下，拨一下，这是细节处理啊。好，可以。那我们把鸟画好之后，在这里画一个竹子，从这边过来画一个竹子过来。画竹子，我们先用中号笔调淡墨，中号笔调淡墨，刮下水啊，刮下水，然后笔尖调浓墨，笔尖蘸浓墨啊，转笔锋，转笔锋，再加点浓墨，再点一点。好，我们从这个斜面左下角出个竹子过来。我们画竹子是把笔平躺着侧锋画，侧锋画。这里弯的竹子从这边过来，3、4过来啊。好，注意用笔啊，这样的，1往上顶一下，再顺着2过来往上顶一下，好，3出去啊，就这么画竹子，把这个地方稍微的衔接一下。好，然后再调点浓墨啊，浓墨。在竹节之间啊，我们画一个，点一下啊，点一下，然后画一个衬丝，挑一下，点一下衬丝啊，画条线过来，这样它的竹节啊。好，那么下面我们除了画这个竹竿啊，我们还画一些小竹枝啊，从这里过来的小竹枝。那么画小竹子，我们的墨色要淡一些，可以把笔洗一下，洗一下，调大墨啊，调大墨，也要刮水，刮水，笔尖蘸点墨，笔尖蘸点墨。在这个地方画个小枝，这也是弯的，哎，
但是不要对结啊，不要画到这里来，画这个地方啊，结画到这个地方，点一下它，点一下，越来越细啊，越来越细啊，这样来去处理画面。拿出小号的笔，就是小号的笔调浓墨啊，调浓墨，很浓的墨，把笔刮尖一些，这里画这个竹节，点一下，点一下过来，这样来处理。然后在上面可以画一些竹叶，从这个地方过来。这是竹枝啊，待会儿再画竹叶。好，我们可以画两个啊，画两个啊竹都可以啊，从这边过来，画两根都可以啊。好，我们再调淡墨，刮水，笔尖调浓墨啊。就我们调出这个深和浅的这种渐变色，就不断的去转笔锋，把笔锋转一下啊，这个更深一些，这个竹，我们可以从这里画一根过来，从这里过去啊，这里一笔到这里，一笔到这里，再过去啊，点一下，从这里开始呢，点一下，然后从这里开始过去啊，点一下。两个竹上去一点，好，画完之后调浓墨，点一下把这个结啊竹节给它画上去。好，我们调浓墨把脚画一下，小鸟的脚，画这个啊，要吹干啊，吹干之后画，干了之后画到这个地方，对，一笔、两笔，一个勾，一个勾，这看到3个脚趾，这边翻过去，它是弯过来的。这样画上去，它从下面弯上来的。拿出丝毛笔啊，调点白色，灰白色，就加点墨迹就可以了，加点墨进去，拉尖一些。好，1、2，把这个纹路。加多点白色，这个再长一些啊，长一点，这里。好，
洗干净笔，最后点个蓝光啊，蓝光，眼睛上的蓝光点一下，用孔雀蓝加白色。白色加孔雀蓝，厚一点。高光啊，这是高光，点一下。好。加上竹叶，我们就可以完成作品。竹叶我们用小号笔画竹叶，画竹叶我们是这样画的，这样，因为这个竹叶比较小，所以我们摁下去呢一拉，啊，还可以浅一些啊。那你就调浅点墨，把墨加水调浅，刮下水。这是比较小的竹叶，我们等会画的比较大的竹叶是这边。我们也可以出个枝啊，出个竹竿出来，竹枝这里。这个就比较细一些啊，朝上长。可以调点深色的墨，刮尖它，这样画竹叶啊。这里有一些小竹叶，从这里。好，我们这个作品就完成，签上名字。盖上印章，好，把印章盖到这里啊。这个可以盖的随意一些，不用盖那么规整，挂这里，歪一点啊。
好，我们的小鸟完成，下课。